我们看一下 B805的部分。B805的部分呢，这个属于叫做转正视图。转正视图。也就是说，这图形呢，我们从这边前视图看过去的部分呢，那我们在画图的时候呢，希望把它转正。这样我们在看图的时候比较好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的部分呢，它是一个圆柱，高度呢是43。所以代表这个物体的最高呢是43的部分。所以第一个我们先构图的部分，先把这个地方先把43的高度，我先把它抓出来。我把43的这个高度的部分先把它抓出来。这是我们的点的部分，这边43的部分先把它抓出来。好，那我们中心位置呢，在这个地方，先画上中心线的部分，中心线的部分。好，那我们就留下我们要标注的空间，大概就是这么大，这么大的部分。所以呢，我们把中心线呢，把它往这个地方把它投影下来。那因为这个圆柱的部分，它的直径呢是55，最大的部分呢是55，所以它的一半呢是27.5。大概在这个位置。第一个，我们先把我们的中心先把它定义出来。我先把我们这个圆柱的中心把它定义出来。所以这个地方呢，总共有几个圆？1个圆、2个圆，2个圆的部分。好，那所以我们把这个地方27.5在这个地方，然后还有呢直径40就是20的这个地方，我们先把它定出来。好，定出来之后呢，我们先把这个圆呢，先把它画上去。第一个圆，还有外面的这一个圆的部分，我们就可以先把它画出来。我把它画出来。好，那这边呢，它的题目呢，在这个地方水平过来往下夹角45度，从边边到这个距离呢是72，所以我们先把72的这个位置。72的位置在这个地方，我们先把它找出来。这是我中心的地方。那夹角呢是45度的部分。45度的部分。那我们就拿出我们的三角板的部分。从这个地方呢45度往这边把它斜下来。这里呢就是我的中心位置。我的中心位置。这边呢是我的中心位置。好，那这边呢一样2个圆，30跟20的圆，我们先把它的直径把它找出来。直径呢是15，还有20的部分，半径15跟20的部分。所以这个地方呢，我们先把这里呢去画一下圆的部分。这里，把它画出来。另外呢，把这个地方。这里呢就是我的前视图的地方，然后前视图看过去的话，这里它的厚度呢是10，它的厚度呢是10的部分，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各一半，这里是5，这里是5的部分。好，那这个点呢，这个地方，我们就把它画下来，然后这里呢。把这里的宽度呢，把它找出来。另外，它的最边边的地方，这里跟这里的地方呢，它是做相切，相切的部分，相切的部分。好，所以我们把这个地方相切呢，把它画出来。这个地方呢去做相切，然后另外这里到这里的地方呢，也是一样，把它做相切。这地方呢也是一样，把它做相切的部分。好，那它的最边边的这个地方，我们把它投影过来。把它投影过来。这个就是我本身的高度43，这里也是一样，我本身的高度43的部分。我先把这个地方，先把它找出来，然后呢，这里中心到这里的距离呢是43。所以呢，我们把这个43的这个地方。这里，中心的地方，这个地方我们先把它的中心线先把它定出来。然后这个地方也是一样，
把它定出来。好，这里呢是 R15 的部分，这边直径12跟 R15，所以呢，我们找一下哈，它的半径6，还有这一个呢是12，我把它找出来，然后我们把这个地方定出来，我画一个圆的部分，这里一个圆，然后另外呢小的圆的部分，把它画出来，好，那我们在前视图的这个地方看过去，它的厚度呢，这里是10，中间呢是3，所以代表这个距离呢是23的部分，23的部分。所以我们把这里呢，把它投影下来，画一条投影线的部分。然后这边呢，因为它是23，所以这边，然后这里23的部分，厚度10，还有这边。这是我们厚度的地方，然后这边也是一样把这里呢去做一下投影下来的部分。好，那这边呢就是我们的接的地方的点，接过来，然后这个地方呢把它接过来，还有这个地方把它接过来，这个地方把它接过来。好，那中间的开口呢，因为是3 mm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地方把它做擦掉的部分所以这个地方我用消字板去擦比较漂亮这个地方好所以这个厚度我用错了它的厚度是10在这个地方。好。然后这个孔呢是我们挖掉的地方我们就把它画虚线下来，这个地方画虚线，画虚线的部分。好，那这个呢是我的切点的部分，所以把这里呢把它往上投影，这个地方往上投影，在这边这里有一条线，这个地方呢跟这个地方这里呢有一条线，把它补起来。然后这里呢，把它投影过来，然后稍微把它翘起来，这地方投影过来，翘起来。好，所以这个是我们的上视图的地方。好，最后面这里最重要这里呢，你的水平线呢，假设它是在这个地方，有一条水平线在这个地方。因为我们要去做转正，想象把这个图把它移到这个地方来，所以我们把这个地方呢，看好我们的中心的这个地方把它移过来，这个地方小圆的地方移过来，大圆的这个地方把它移过来，另外这边小圆的这个地方移过来，这里呢把它移过来，等于是这样转过来的意思，转过来的意思，所以这里呢代表是我直径20。这里代表是我直径30的圆，直径30的圆。好，那这个地方呢，我们把它往上去做投影，这个是我的中心线的地方，我的中心线的地方。那题目呢跟你讲说这个厚度呢是16，所以我们先把这个底部的这个地方，底部的这个地方呢，先把它画出来因为它是30，所以把这里把它移过来，移到这个地方。好，那厚度呢是16的部分，所以我们把它往这个地方去画，16在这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也是一样，这个地方是这个样子，是这个样子。好，那这个部分呢，因为它的中间的这个厚度呢又是10，所以呢代表这个高度是3，这里也是3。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做个记号3，然后这边呢过来1、2、3，在这个地方的部分。那我们把这个地方呢，把它接过来，然后这个地方呢一样把它接过来。我记得这里有一个切点的部分，做一下圆弧，做一下圆弧的部分。然后这个地方呢把它连起来，把它连起来。
那中间这里呢不会有东西，我们就是把它拿掉，我做拿掉的部分。好，那这里是斜面的部分，所以呢，我们把这个跟这个地方把它画下来，我把它画下来。哦，那这个地方你看投影过去，它不是对齐，它就把这个地方转到这个地方，再去做投影的部分。好，那剩下的我们就是要把虚线把它补上去哦。这里呢就会有虚线孔的部分，这个地方也是一样，我就是会有圆孔的虚线。哦，这个地方也是一样，我圆孔的虚线在这个地方，我们把它补上来。我这里也是一样哦，我的虚线的这个地方把它补起来。好，那我们就可以完成这一题的画图。好，剩下标注要把它标注完。